遠離繁華嘅都市，享受屬於自己寧靜嘅生活。港島南區壽臣山亦都係個唔錯嘅選擇。今日我哋參觀間獨立屋，係由東立地產打造，成個項目只係有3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ierre。我哋今日再次嚟到藍天帝參觀由梁志堅先生精心設計裝修嘅獨立屋。如果你好鍾意呢條影片，不妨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下啦。從天再展示，在人夢裏飛行，願星光中照亮傾出愛的心，微風中笑着，願隨互愛精神，心相近，愛越近。似夢似幻似是人生，雖偶遇挫敗有淚印，有淚與共結伴如今，渺渺更逼真。眼望見若意外情急，情終不自禁，能竭着氣力作護蔭，我真心就算犧牲不需要問回贈，越過胸襟將會讓過萬眾跳出抖震，沒止境漂泊，沒掌聲與歡欣，無聲的國度在人夢裏飛行，願一天中聽着歌聲與歡欣，晨曦中暗地讀隨互愛精神，心相近，愛亦近。若為若世愛是情深，不會讓眼淚往下滲，有淚與共結伴如今，你我更相襯，愛就要令告白情急，情終不自禁，而每段故事有烙印，又不甘，就算犧牲不需要問回贈，越過胸襟將會讓過萬眾跳出抖震，無止境漂泊，沒掌聲與歡欣，無聲的國度在人夢裏飛行，願一天中聽着歌聲與歡欣，晨曦中暗地讀隨互愛精神，心相近。